快乐！耶！开始了。哦。没有吃。没有加任何的化学粉。所以我的汤头是很天然的，我就是只有很单纯的就2个汤头，一个是昆布茶，一个南瓜牛奶，那个全部都是用很天然的食材熬出来的汤头。所以然后再搭配上我们高山蔬菜罗曼或者是高丽菜这一些，全部都是属于我们高山的蔬菜，还有菇类这一些，所以我们的火锅吃起来是很健康。这个就是栗子南瓜，我只有加鲜奶下去打出来，不是加鲜奶加鲜奶而已。所以我这边很多回流客的原因是因为他都是吃很自然的。